有人路轨有轨路，巴基斯坦有属于自己的钢管之路。于是他们在如此简陋的小作坊，利用废弃油桶打造性价比超高的钢管，真是3套衣服扔2套，他真有一套。而眼前堆积如山的钢桶就是今天的主角，在制作之前先把它进行分割裁切。由于现场没有专业的切割机，于是师傅会选择利用最传统的方式进行裁切，只需要使用凿子、小锤敲打即可。因为钢桶也较薄，所以师傅操作起来也是非常简单，很快就把中间和2头的盖板裁切掉了。制作钢管只需要利用到中间的部分而已。接下来，师傅把开好的钢桶推到合适的位置上，把圆形撑开成块状，然后利用自身的重量将板块来回踩踏掰直。这工序也是非常简单，有脚就会。完成后，接着对板块进行下一步的操作处理，放入一台大型的自动滚压机中进行更精细的塑形，将凸凹有致的钢板压制到平平整整。接着师傅将钢板直接丢到草酸池中浸泡。由于钢桶的前身是装其他物质，现在板块表面铺满不合格的杂质，所以需要对钢板进行特殊处理。通过化学反应，表面的杂质就清除干净了。这个过程只需15分钟就能清洗完成了。由于现在的钢板面积较大，为了制作出尺寸一致的钢管，所以接下来将钢板放入一台简陋纵剪机中，裁剪出条形统一的钢板。然后师傅将这些条状的钢板送到制管机中进行塑造成型，通过制管机中的滚轮对钢板进行顺时针的旋压，逐渐的将钢板给塑形成所需的弧度。通过多层不同规则的滚轮，此时钢板就已经慢慢的塑造成圆形的轮廓。而钢管缝隙的连接处就需要利用高频焊接，通过机器口高频电流加热两边的拼接处，后续再对钢管进行滚压，缝隙的焊接工序就顺利完成了。而这些钢管就会被传送到小推车里面。由于这样生产出来的工件还没有达到成品的标准，因为规格不一致，师傅将其推到旋压机前进行最后的塑形，通过不一样的滚轮尺寸压出统一的规格。靠废弃油桶打造出的钢管到这里也大功告成了。钢管的用处很多，用来通水之外，你们觉得还能用来干嘛呢？